个是猪粉肠。这个地方不要，它是这么好吃吗？我觉得这个好吃，好吃吗？好吃。米线是德宏非常有名的特看起来不错，是不是？大家好，我是严正平。如果你们看过我上期视频，那你们已经知道了，我来到了云南的芒市，我来这里参加我的朋友的婚礼。那你可以看看那个 vlog。我们今天是第3天，然后这里的天气特别舒服，你可以看，就是我这里没问题啊，非常舒服，就像那昆明的天气一样。然后我的朋友他们想吃米线，然后跟他们说我不想吃米线，我想吃其他的，因为我怕我吃不饱。然后他们说就是我可以点2份吧，因为他们说这里的米线是很特色，特别好吃，所以他们带我过来这里，然后我们一起体验里面的味道怎么样等等。这是菜单，都是有米线 ，nice。这个超级好吃。现在轮到我了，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一盘放在里面，然后搅一搅。看起来不错，是不是？这个有鸡肉，还是他们加了其他的。第一步，我们要把米线放到这个碗里面，然后要多一点放在这里，然后要拌一下 ，and then dry。此刻感觉好开心哦，终于吃上东西了。而且它竟然还配这种，它是这么好吃吗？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这几天吃的最好吃。我觉得是，真的好吃。我觉得这边就是适合吃这些小吃正餐。对，这里面的汤就好喝，就是不会酸到说接受不了的程度。Katie， 你吃的是牛肉，是不是？对。你觉得味道怎么样？太好吃了。你能不能具体的介绍一下这个地方？不要，就是有点酸，然后很鲜，很香。其实也不香，就是鲜。你的为什么这么酸？我的没有酸，就是我觉得很正常的。加这个就酸。这是什么东西呢？什么？酸水，不加任何添加剂的，纯天然，用萝卜叶子和啥来着？然后又怎么腌制一下？我录了，老板讲了，在群里你看一下。要吃的是猪粉肠。3, 2, 1。这个是猪粉肠。谢谢 Kitty 让我们吃个猪粉肠吧。好的呀。我其实平时不喜欢吃这种。我喜欢吃。上次在吃那个三亚，对，上次在三亚你都没有吃。在万宁的时候，我觉得超好吃，有点太腥了，但是这个我觉得还好，很香，因为它这个味道，哇，现在椰菜糕也超级好吃，香香的，润润的，可以再推。对吧？我也觉得好吃，好神奇的味道啊！是的，非常的简简单单的拌，非常的好。好吃，好吃吗？好吃。OK， 我们现在在吃的是过手米线，是德宏非常有名的特色。然后我现在教一下大家怎么吃，先把手套戴上，然后把那个米线放在你的手里，然后放点这个是什么的料？牛肉还是鸡肉？这个是鸡肉。鸡肉是吧？牛肉是吧？那你用我的吧，这个是鸡肉的。是，那我就用这个把这个放进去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是酸醋，这个要放点酸醋会比较好吃。
可以浇点酸在上面，然后你可以这样子稍微把它给捏一下，对，然后你就放在嘴里就可以吃啦。好，你吃吧。耶，哦吼。美味。Nice。Alright guys， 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我觉得你们可能，如果你来到这里，你们可能你们想吃这个米线，那你们已经知道这个米线是在这里。然后我就是有点急，跟他们一起去买一些东西，然后其他的朋友他们还在吃。哎呀，女生的东西很多，他们不知道想买啥东西。哎，我去。Alright guys, so see you next time. Take care of yourself. Bye. Let's go.